把雪再往深一下去，砰，这雪就砰了下去。是我打他，导演。我先打了一下。嗯。我先打。我先打你。我先打你。啊，我先打你。你每年除夕都这么开心吗？你放心，以后有我在你身边，不会有人再来欺负你。我们年年都可以如此开心。只要我能看住你，只要你别变成魔神。蔡太监，我们来打雪仗吧。我听说春桃他们每年都打。哎呦！干什么？